红头巾离乡背井，日子过得并不容易，勤奋工作，为了建设一个美好的新加坡，过年才舍得以丰盛的一餐慰劳彼此，以解乡愁。三水姜蓉鸡配上家乡的姜蓉，味道鲜美，成为三中两件的经典佳肴。幸福美满不过时，代代相传在口中。三中两件。